去练习这个回圈的一个部分。那比较着重在于就是回圈，什么叫朝撞回圈的部分？我荧幕还没切好，我切过去，手边动作做一下暂停。好来，所以回圈的部分的话，其实最常用的就是 for 回圈跟快回圈的部分哈。然后你要记一下，只要是回圈的话，它会有三个你一定要维护的参数，哪三个？初始值、判断条件，然后嘞，整量值。好，那这三个你一定要去维护，然后来记一下它的相对位置。for 回圈的部分，我们全部写在小括号里面。好，全部写在小括号里面。那位置的顺序，初始值、分号、判断条件，再分号，最后是增量值的部分。好，顺序的部分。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右边那个wire回圈的部分。好，来在wire条件wire的小括号里面是写条件。好，那它上面那一行是写初始值。那在你要结束回圈的时候，我们才去写什么增量值的部分。好，好来，放回圈跟坏回圈不同点在哪里？使用上，还没想，知不知道什么回圈执行几次？好来，后面那个同学一样嘛，好来。放回圈你会知道回圈执行的次数，那画完回圈的话，你可能就不知道回圈它执行的，它到底要跑几次的回圈。那我们用一样的一个例子，比如说如果你要从一累加到十，可以用 for 吗？可以吗？可以哈，因为知道回圈跑的次数嘛，对不对？好，那如果说我今天是要求，从一累加到哪一个数字，它的累加值才会超过一千，这个你会知道回圈的执行次数吗？就不知道，所以可不可以用 for？ 就不行，你要用 while， 这样了解吗？好，这两个分别性在于这里。好，然后来第三个回圈的部分就是什么？就是什么 do while 的部分。好，然后来记一下它的相对位置的一个部分。在 do 之前，我要先写初始值的部分，然后 do 之后我们会接大括号，对不对？好，来在大括号右边大括号结束之前，我会先加上它的增量值。好，那坏了的小括号后面那个才是判断条件。那再提醒一下同学，就是回圈在执行的时候，判断条件是吻合的时候会执行，还是不吻合的时候？等于一的时候，还是等于 true 的时候，还是等于 false 的时候？ true 的时候才会执行，就是你的判断条件一定要吻合，它才会去执行你回圈里面的内容。三个都一样哦，好，不管是 for、while 跟 do、while， 这三个都一样。好，这三个都一样，有没有问题？好，那记得了 do while 回圈，你写完 while 的时候，后面要加上什么分号？好，后面要记得去加上分号的部分。好，只有三个回圈里面 for while do while， 只有 while 后面要去加上分号。好，好啦，那我们要来看一下这三个的比较的一个部分。这张表讲过了没？没有哈。好，来看一下它的比较。好，来。我们先来看第一个特性，前端测试跟后端测试这两个是一体两面的哈。这个代表你在回圈执行的时候，它的判断条件放的位置，好，放的位置，它在回圈做之前就先做判断的，还是在回圈执行完之后它才去做判断？好，来去想一下，仔细三种的情形，放回圈的格式是怎么样？先判断，好 ，for 里面我是不是就开始先写初始值、判断条件、增量值，一开始就判断了嘛，对不对？你回圈主体的部分我都还没开始跑，我就先做判断。好，那坏了回圈呢，也是先判断。好，因为增量值下面坏了后面就是接判断条件，所以那个叫先判断。好来，坏了都坏了的部分呢，
最后他才去判断，对不对？度他先做了，做完之后最后的地方坏了的地方他才去做判断，才去接那个分号，所以是后判断，这样没有问题。好，所以你看到了前端测试的话就是 for 跟坏，那后端测试的部分就是 do 坏的部分。好，有没有问题？目前为止，哎，你们没有问题就换我会有，就换我会有问题哦。这边有问题 ，OK 啦，好，好了，再继续哦。你在回圈的主体当中，也就是你在回圈执行的时候，你需不需要，需不需要特别去写你的控制值的部分，也就是你的增量值的部分是在一开始就设定好了，还是在回圈再跑的时候，我要去维护这个增量值的部分？好，再讲一遍，我们是一个增量值吗？好，好来想一下这三个回圈它增量值的位置。好，好，接下来我要问的是，你在回圈再跑的时候，你要去维护这个增量值的 for 需不需要？不用，因为它一开始就写完了，所以我所谓的回圈主体就是在大括号里面。这个增量值的部分，如果它是在大括号里面，代表它要跟着回圈一起跑，这样了解吗？就是你要去维护这一个增量值的部分。好，来，这个增量值的部分，想一下 for 需不需要去维护？好，因为在它的大括号里面，它不需要特别去维护这个增量值。可是坏了跟 do 坏了就要。好，因为在它的大括号里面，就是它回圈主体的这个部分，它的增量值是写在大括号里面的。好，所以每跑一次回圈，它需要去增加它的增量值，这样没有问题。好，好，然后再来，因为有看到同学的一个错误，先顺便提醒同学哈，这边叫初始值，对不对？初始值的部分，你只能在那里设一次，了解吗？好，那后面的部分，它再跑回圈，它就用这个增量值的部分，每次去累加它的参数。那你的初始值可不可以写在回圈里面？各位，不行，好，为什么？会造成什么情形？乱数，还有呢？血号，死吧，还有没有？其他的会怎样？重复将怎样？重复将你要维护的值做，它就没有累加了，懂我意思吗？它每次的值，假设你的初始值这边是设一开始，你这边增量值的目的是让它从一二三开始跑，好，跑到多少？跑到多少还不确定。好，以这个程式来看的话，那如果你把初始值放在这里，它会怎样？它每次就是一二一二这样跑而已，懂我意思吗？因为你在这边每次都把它做。对，就是重复都是等于同等，都等于等于。每次这边加好，你又把加设回来；每次加好，你又设回来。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初始值应该是要写在外面哦。好 ，OK 吗？好，好来，所以来回到我们这张表上面了哈。所以只有 for 回圈的部分，它不需要去维护你的增量值，对不对？因为增量值的话，一开始就写好了，它就写定，它自己会去跟动。好，它自己会去跟动，所以它会自动去变更，它会自动去变更你控制变数的值，也就是你那个增量值。好，只有 for 会，但是坏的跟 do 坏都不会，这样没有问题。好，好，再来，什么叫回圈重复的次数？也就是你回圈执行的次数是已知还是未知的状况，你可以去使用。这一个回圈的部分，好，好，那回想一下刚刚讲的部分 ，for 回圈，回圈次数是已知还是未知？已知，好，那坏了跟 do 坏就是用在未知的时候，所以换句话说，用 for 回圈去写的
用可以用 for 回圈去实现的，能不能用 while 跟 do while 完成？可以。好，那反过来啊、哦，那如果用 while 跟 do while 写的，能不能一定可以用 for 回圈去完成？就不一定了。好、哦，你要去看回圈的次数到底是不是这个情况，这样了解吗？好，然后再来回圈执行的次数哈。好了，再回想一下，这个跟他判断的条件放在哪里有关系？我是先判断还是后判断？好，如果你放在后判断的地方，回圈里面就是会至少执行一次。好，那如果他判断条件不吻合，我的意思是说，当他判断条件不吻合的情况之下 ，for 跟 while 是不是就不会进到回圈里面？这句话有问题可以举手，可以吗？再次好，来，前面这两个了解吗？前端测试跟后端测试，好，知道哈。所以你知道 for 回圈跟 while 回圈是不是就是在一开始的时候，我就是先做判断，对不对？好，所以你想一下那个情形，如果我一开始的条件，比如说我一开始条件就是设我的 i 要小于5的时候，它才可以进去我的回圈里面执行。那如果今天我的回圈是6，一开始的初始值就给它6，所以 for 还会进去回圈里面吗？就不会。那坏了呢？也不会，对不对？因为它写在一开始它就先动，可是都坏了呢？会哈，因为它是写在后面才去做判断嘛。好，所以它是这个意思哈，就是来，当你的判断条件不吻合的情况之下，你的回圈的部分至少会执行几次。好，那这个就跟它的判断条件放的位置有关系，这样了解吗？好，如果你是前端测试，它一开始它就看到我条件不吻合，根本连让你进来都不会进来的。好，所以它连一次都不会执行。好，那相反的，像do while的部分，他最后才去做测试嘛，对不对？好，人都已经走进来了，最后才发现，哎，他不吻合这个条件。好，那这个问题是怎样？他已经走进来一次了，这样了解吗？都一定是三个要怎样成立的情况之下，记起来了，记起来了吗？还没有记起来的举手，可以哈。我要抽问哦，今日起是3，23号的同学他回答的
的是一样的，就是相关于你的判断条件到底是前面就开始做判断还是后面才做判断。好，来，这三个的部分我们回圈重复，至少执行回圈的次数，来否应该会是，如果不吻合的情况之下零次。好，那坏了嘞，也是零次。好，那读坏一次。好，好，来学好了，十三，十三呐，好好，好，来再回来，你要，嗨，变数的值，什么值？变数那个更改控制变数的值。好，那就是你在回圈里面需不需要特别去维护这个增量值的部分？哦，不用。否不要，坏了跟都坏了坏了跟都坏了都要。好，也就是你在回圈执行的大括号里面需不需要特别去维护这个增量值的判断？好，需不需要特别去维护这个增量值的判断？那只有坏了跟都坏你要特别去维护，这样了解吗？好，然后还有最后一个，何时重复执行回圈？这最简单，就全部都成立，知道吗？哈，这个观念一定要有，因为读坏了的这一个部分，读坏了的这个部分，常常有同学会搞错，他觉得那个条件是设他离开的条件，应该是说他满足这个条件会离开，那是错的哦，那是错的哦，哈，你一定要是。条件吻合的情况之下，我才会去执行回圈里面的。好，回圈里面你要跑回圈的内容，有没有问题？好，来，第七章就到这里哦。那我们有三个练习题。好，来，现在你们在画面上看到的部分，来，我们先做46题，比较简单。46题，好，来，46题的这个部分呢，我们是要有使用者输入一个正数，正的整数，好，所以你会用到的函数有输入 scan 的 f， 对吧？好，然后你要由这个 n 的值去计算 s 等于一减二分之一加三分之一减四分之一，这一题跟我们期中考的哪一点像？一减二的平方加三的平方减四的平方那一题，还有印象吗？所以这是整数，还是有小数点的那个叫浮点数，应该是浮点数。好，所以你一开始你的 sum 要设为整数还是浮点数？它就是要是浮点数了，对不对？好，你不论怎么减，减出来它就会是一个浮点数的一个结果，这样没有问题。然后来，再来，你的资料形态在转换的时候，你的资料形态在转换的时候，它会以你目前，好，它会以你目前你的 n 一开始是设定为整数还是浮点数，来去决定你结果，来去你计算，来去决定你最后的那个结果到底是整数还是浮点数。我的意思是说，你的一开始，假设你的这一个 i 的部分 ，a 的部分好了，好，你是设定为 int， 即使你的结果 b 的部分，你是设定为浮点数，好，你是设定为浮点数，好，所以你做了一个计算叫 v 等于一分之 a， 这个东西它是整数的部分，整个东西出来它会先存成整数，然后再把它丢给 b， 所以这个东西会造成，如果你这边的 a 假设是5好了，好，假设是5好了，所以它结果出来是 0.2 对不对？
但是它一开始你就设定为这一个 A 的部分，它是整数，所以这边的结果出来 0.2 到这里它只剩下，多少？它会只剩零。所以你要解决这种东西的就是的时候，就是来看到投影片上面的部分。所谓强制转换，就是在他要做任何数字计算之前，前面加的小括号，后面就放你后来结果要存的那个资料形态，这个叫强制转换的部分。那我们看一下投影片的部分哈。一开始的时候我设了我的整数是5，就跟我刚刚现在的例题是一样，但我要做2去除以5，也就是2要去除以我这个 number 的一个部分。好，那想一下2除以5它是浮点数还是整数？结果它其实应该是要是浮点数，对不对？所以你要怎么强制做转化？在它做之前你就先怎样做强制转换的部分，挂弧里面就是资料形态。好，那这样出来的结果才会是正确的。好，所以应该有问题的都是卡在这里。好，应该有问题的都是卡在这里。然后再强调哈，我们在第四章的时候有去讲一些格式的，好，格式的位元用来去控制格式的跳脱序列的这个部分，比如说像斜线 N、斜线 T、斜线这些东西，只能用在 Print F 里面，不能用在 Scan 的 F 里面。你一旦用在 Scan 的 F 里面的话，两个问题：第一个，它本来就不接受斜线 N 后面的这个东西；第二个，你的数字，好，不论是你要求使用者从键盘上踢入的东西，你是要用按 Enter 键。你按 Enter 键这个动作代表告诉电脑，我数字输入完毕了，请你帮我放到我的记忆里面去做暂存。那你如果一旦加了斜线 N,Scan 的 F, 它会不晓得你现在按的 Enter 到底是格式，还是说你已经输入完成。这样没有问题。好，所以 Scan 的 F 里面千万不要去加上任何的格式，你要去加格式就是空格 %D 空一格 %D。 好，那你可以输一个数字，空一格之后再输入另外一个数字，这样它是可以接受的。好，来，这个部分的话是刚刚那一题的参考，好，参考解答的这一个部分。好，那一开始前面那两个 include 一直到程式的进度点，这边我就不讲了，好，这边应该是基础你们要会的部分。好，所以我会用到三个变数的部分。第一个的部分是 I 用来去控制回圈，第二个部分这个是要 N 的部分，是要取，是要拿使用者输入的那一个值，这是第二个变数。第三个变数的部分是要求最后结果那个和的部分。好，那你在写程式之前，你就要先思考一下，这个东西出来结果它会是浮点数还是整数。好，再讲一遍，你在写程式的时候看到，你就先想到那个结果它到底是整数还是浮点数，哪一些计算会造成它是浮点数。好，那像刚刚这里看到，也就是一减二分之一，这个东西出来它其实就会是浮点数了，了解吗？所以我一开始的时候就把我的总和的部分就设为是浮点数的部分。好，好，所以程式的一开始要求我要先输入一个 N 的值，我要从键盘上去拿这个 N 的值，拿到之后我开始去做回圈的部分。好，那因为我很清楚的知道我的回圈执行就是要从一减二分之一加三分之一点点点一直做到 N 为止，所以我很清楚我回圈执行的次数的部分。好，我很清楚回圈执行次数的部分，我是从一执行到 N。
那每次增量就是一，所以就是 I 加加。好，然后来这里判断的部分是我用来去判断它到底是奇数还是偶数。如果是奇数的话，我是做加号。那如果是偶数，比如说二四六八十，这些是偶数的部分，我是做减号。好，所以来我这里以图的判断是用来判断它到底是做加号还是做减号。好，那如果它 mod 二，也就是说它除以二，如果不等于零，代表它是奇数还是偶数？奇数哈，奇数的部分我是做减号，啊，奇数的部分我是做加号，有没有问题？好，然后呢，后面这里 i 分之一的部分刚刚讲过了哈，因为你的 i 的部分它是 int， 所以你最后结果出来的部分，如果你没有强制转换成 float 的话，这里的结果它会先存成 int， 存完之后再给这个 b， 那会造成什么样的结果？就是说，如果你的 a 等于5的话，这边会等于五分之一等于 0.2， 结果会变成多少？它只剩下零，再给这个 b， 所以会造成你的结果是不正确的。好，所以来这里我做了一个强制的转换，也就是我把原本那个 i 它应该是要是整数，那我在计算的时候我用浮点数来去储存我这一段计算的结果。好，这个叫强制转换，也就是在你要计算的这个数值之前，我加上小括号，前面去加上浮点数 float， 有没有问题？好，来做完之后，我再把结果印出来。所以你的结果来执行，也不要试太大的一个数目，造成自己的困扰。先试二就好了，一减二分之一，0.5。一减二分之一加三分之一，0.8333。好，再来，再去减掉0.25四分之一。好，你结果应该要长得这个样子，有没有问题？好，你结果应该要长这个样子。好，好，来，接下来我们要练习的部分，来质数的部分。好，什么叫质数？所谓的质数就是除了一跟它自己本身的数之外，好，看到是没？先让我切一下屏幕了，好不好？好，来，除了一跟自己本身的数之外，你找不到其他可以整除的数。好，找不到其他可以整除的数。好，那他要求来，我要写一个程式，可以输入一个整数 n， 这个是要由使用者去做输入的。好，这个是要由使用者去做输入的。那输入完之后，你要去输出它所有的可以整除的因子的部分。讲错了。好，比如说它如果是输入100的话，你要列出1到100里面所有的质数。这样了解吗？所以第一个部分，你要先让使用者去输入这个100。好，可以让他输入100这个数。好，所以我的回圈就会从1跑到100，对不对？好，那里面你要再做什么？再从1跑到100里面的任何的一个数，比如说从2跑到3跑到4跑到5。好，这第二层回圈了，里面第二层回圈了。那里面第二层回圈你要维护的就是我再去除。好，从一开始去除它，只要有任何一个数除以它是等于零，代表它就不是质数。好，那这里你要做一个起标，只要它有任何一个数除以它会等于零，那个起标可能要归一还是归零，最后面跳出来的时候再去判断你这个起标到底是零还是一，去决定它要不要把这个数目字印出来。好，
所以我们大概长一点的时间，20分钟。哎，你要三层回圈的哈，第一层回圈是跑一到你现在输入的那个数目字，第二层回圈的数目字是你要去做来从一跑到你现在哪一个数字，好，再来去判断来用一到它的那个数字，好，比如说我现在跑到33好了，我从一一直跑到33去除以33，只要有任何一个数出出来会等于等于零，那个起标可能要归一，好，把它设为一。底下如果你判断到那一个期标等于一的话，你就不要印出那一个数了，这样了解吗？好，那一开始那个期标可能设为零，如果你一开始那个是零的话，你才去印出那一个数目字。好，需要花一点脑筋。